以星光大道冠军出道的方佑馨，近年在戏剧上有着亮眼的表现。引人注意的是，他在前几年演出舞台剧《再会吧北投》，认识同为演员的王维，后续也被拍到两人一起看电影约会。当时方佑馨也相当大方的认爱，一直到前年双方再次合作舞台剧。而在剧中，两人饰演一对幸福的夫妻，让男方有了求婚的念头。于是，在去年的7月13日，顺利向方佑馨求婚成功。事隔一年，两人也选在同一天登记结婚，正式升格为夫妻。更预计度蜜月要到欧洲去好好放松一下。此外，方佑馨开心表示，未来的生活多了一个家人，一起为平凡生活努力打拼。谢谢大家的祝福。Bye.